你不让那人强势到啥程度，他想咋的就是咋的，他说的对事儿你就甭想吱声，那你就顺着他呗，没法再顺了，我顺四年我就够有耐力了。听刘大哥说到这儿啊，一直没多说话的孙大姐终于打开了话匣子。你吧，你得从自身检查，我哪嘎没做到，他为啥这样式，你现在男人学会哄媳妇儿，你知道不，你要媳妇开心你的日子才能过好，啥是爱呀，你讲话你不愿意做的事儿啊，那个就随你意，那你不愿意做事你就不去做了，完了呢你让我做完我也不愿意做我的事，我也不愿意做，那俩人慢慢不就完了吗。这刘大哥本以为坦诚自己的感情经历能换来孙大姐的同情和好感，谁想到啊，在这个问题上俩人的意见那是有明显的分歧呀。你这以后再找媳妇你都得学会，你得听媳妇的，你跟媳妇对着干不行，你跟对干你再整十个媳妇你也整不住啊。我比较听话，好了吗，我从来不跟那个完了在那个不吱声，你怼我骂我我都不吱声，那呀那你更难整，他不是说的你知道不，俩人两口有矛盾吧，直接说别吵吵，你咋回事，我咋回事，我不会说我会做，但有些时候吧话也得说，光做也不行，别人不知道你咋想，我说这些话你应该往心里去，对你以后指定是有好处的。他这是给我上课呢，就是如果我是符合他条件能在生活一起生活，就得按他的路子走，啥事都得听他的，没听出来吗？说太说那啥了，你说这爷也是大爷，也是个男人，那个那啥去做，你说太过分了，明显这人没相中咋的都不行，你这要我说演员挺主要的，你这得瞅他顺眼，就你交朋友的时候，你就交，咱们别说你交男朋友，你就说你交个女朋友，你不愿意瞅他，你能愿意跟他在一起吗？听孙大姐这么一说呀，刘大哥心里也不咋是个滋味了，他俩要是真结合，刘大哥就得言听计从，这点啊他可不太赞同，而孙大姐呢更是明确表明了对刘大哥不满意的态度。但人家孙大姐说了，虽然做不了夫妻，相识一场也是个缘分，该说的话呀他还是想跟刘大哥说完。你想俩人处好了，那不是说的那么容易的，因为你也成过家，有受过伤害，我也成过家，我也受过伤害，彼此之间呢都对这事特别那啥，叫我是再找老公的话我一定考虑好，我不能说稀糊涂我就给嫁给他了，完了到时候以后我再打仗完我再离婚，这一辈子就离婚玩了。后来啊，孙大姐告诉红娘说，她拒绝刘大哥最根本的原因是因为刘大哥不爱表达，有些内向的性格，而这一点呢跟她的前夫很像。现在想想，大姐觉得当年前夫跟她之间出现问题，甚至最终前夫抑郁自杀，都是由于前夫的性格太内向，不会和自己沟通导致的。孙大姐说呀，她这辈子性格急脾气暴是改不了了，现在呢再找另一半呢，就希望能找一个性格相似办事儿齐了咔嚓的。